但我们接下来要花点时间讲认知作战，好不好？这个我们照着推这个图一个一个讲。第一个，我今天在《镜周刊》看到一篇新闻，说台湾餐厅自己做了一张贴纸，说他被日本寿司郎之乱吓到，台湾餐厅做了一个贴纸，下载抖音禁止入内。那这个餐厅的老板叶仁瑞受访的时候表示呢，因为三立有报这个新闻，所以我特别去查了一下，他说现在很多人在玩这个抖音，去造成大家的困扰，那想说是不是来做一个告示，如果要恶搞麻烦不要来店里打搅。这个新闻斌哥第一时间听到有没有觉得怪怪？我跟你讲，我听到觉得怪怪，我想要问老经验的斌哥觉得怎么样。我觉得这个很奇怪啊，这个为什么会认为哦？因为今天寿司郎那个之乱是从抖音发出来的，所以你认为就一定是抖音干的，所以这个跟他下载抖音有什么关系啊？嗯，那如果今天是 IG 出来的，那你是不是要进 IG？ 嗯，对。那如果今天是其他的平台，你就要进其他平台，你不觉得很诡异吗？而且这个老板会有这么智障吗？我真的很奇怪，好是奇怪，没错。为什么？因为我就觉得这个新闻很奇怪，怎么会又是有《镜周刊》跟三立报？那新闻有没有经过查证呢？然后对这个人，我总觉得有点眼熟，所以我就是照着流程去跑了一趟。叶仁瑞这个名字好熟悉啊！好，没关系。结果第一个，我发现当时的状况呢，是日本高中生把影片放到自己的 IG 动态， IG, 对啊，不是抖音，是 IG 现实动态。然后呢，再看另外一边，妙了吧？这个新闻为什么爆出来？是因为日本推特疯传，就是被人家下载之后，金发高中生狂舔酱油罐的影片。好了，到目前为止，第一个是 IG 现实动态，第二个是推特。所以那怎么会要人家进抖音呢？这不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吗？啊、好的，再来。结果我就查叶仁瑞，而这个很熟的名字，原来是上一个罢韩时候，2020年6月2号的时候，叶仁瑞当年还是高雄市府养工处的人，他自己声称他因为罢韩而被检举。但是你去查一下叶仁瑞当初的新闻，是有人检举他这个在外面兼差开设公司。好啦，结果这里哎、欸，我先讲哦，各位，我是支持罢韩的，你不要再跟我提韩国瑜怎么样，他背弃自己的高雄市民，他本来就该被罢。但是这妙了，这个是不是叫做认知作战？就是有这种根正苗绿的人，找了一个空子，找了一个机会，想要配合党，配合党谴责抖音。结果你一连串下来，我发现根本就自己人嘛。那自己人，然后在他的餐厅点了一个下载抖音禁止入内。各位，你把他从 IG 变成推特，然后你自己就把他说啊，因为是抖音之乱，你下来抖音就不敢进来。搞了半天，结果他妈根本是自己人。叶仁瑞就是当年受访，后来罢韩成功，他还做了套餐，什么叫罢韩锅什么东西的，专门让大家可以去吃。哎。够无疑啊！你今天要认知作战，不要给我来这一套，好不好？第一个，叶仁瑞难道不是支持民进党激进中的激进、侧翼中的侧翼吗？第二个，他做这个事情，难道你记者不会去查证吗？这一波的寿司郎之乱是 IG 跟 Twitter， 结果你硬要把搞成抖音。你看，上传的是 IG， 疯传的是推特。结果进抖音，而且你有种就讲，任何人来我这边吃饭要检查手机并删除抖音。你各位，我们这样讲，如果不是我觉得怪怪的，我跟你讲，因为是在我开录之前，我觉得干这新闻太奇怪了，我觉得不太可能。我去妈查了一下，因为跟我看到新闻不一样啊，他不是因为抖音啊，日本很流行抖音，但是偏偏这个高中生是在 IG 现实动态，然后最后因为日本人更多人用抖音，所以他上传了抖音之后疯传。你看，这简单了吧？这整个就是一个认知作战，他塑造的是民间很讨厌抖音到要弄餐厅。那我这样讲，难道我拍 YT Shorts 不会恶搞吗？
难道我用 Instagram 现实动态不会恶搞吗？难道我用 Twitter 不会恶搞吗？其实我跟你讲，朱大，其实这是一个叫做自入性行销。哎呦，怎么样？帮那家餐厅是吧？对，因为其实这家餐厅，你想想看，这个老板在干什么？你以为他单纯只是讨厌大陆人、讨厌抖音？不是，这个他也在找自己的客群。哎呦，因为他就是故意贴这个东西，那些很讨厌大陆、很讨厌抖音的，就会来他的餐厅吃饭，因为他们都不是说要下架他，用新台币下架他吗？记不记得以前台南又有一个人搞过这种事啊？他的餐厅禁止大陆客来。我觉得你根正苗绿，你他妈就是党说的任何东西你都吃，甚至你在门口讲说有党政五折，是啊，都好。但是你看，禁周刊、禁传媒跟三立就是配合着做一连串的认知作战。啊、你要做爱国商人，我也不反对。但事实查核中心这个时候怎么不敢出来讲？我认为唯一的好处，这一则新闻唯一的好处就是让这家店大概在短时间内有一些跟他去啊，对，有一些智障跟他一起去，大概就是这样子。因为其他的，因为正常人都会觉得说，哦，因为有人在抖音上面玩这个东西。或者在哪里玩、太可恶了，对，太可恶了，所以我要进抖音，这个本末倒置了吧？